就在本周 ，NVIDIA 可能要迎来一场非常特殊的考试。奇怪的是，考场里坐着的主角不一定是黄仁勋，也不一定是 NVIDIA 自己，真正要交卷的人是微软、Meta、亚马逊、苹果这些超级科技巨头。Microsoft 官方确认 FY26Q4 财报会在7月29日盘后发布。Meta 官方确认 Q2 2026财报同样在7月29日盘后发布。Amazon 官方确认 Q2 财报电话会在7月30日举行。你看 ，NVIDIA 自己还没发布新财报，但买它芯片、租它算力、推动它需求曲线的客户已经要站到聚光灯下了。这就是今天最反常识的地方。很多人以为 NVIDIA 最大风险是黄仁勋说错话，是 Blackwell 交付节奏，是出口管制，是竞争对手追上来。没错，这些都重要，但站在本周，真正更危险、更隐蔽、更能影响估值的，可能是他的客户。因为 NVIDIA 的故事，本质上是客户愿意不断花钱建设 AI 基础设施的故事。如果客户继续烧钱，短期就是 GPU 需求的证明。如果客户烧到市场开始怀疑 ROI， 整个 AI 链条就会被反向拷问。你敢相信吗？一家公司股价最关键的变量，可能不是他自己这周公布什么，而是别人家的资本开支表。微软花多少钱建 Azure 数据中心， Meta 花多少钱训练大模型， Amazon 花多少钱扩张 AWS， Apple 到底要不要把 AI 终端和云端能力大规模推开，这些都会变成 NVIDIA 的外部体检报告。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客户越买 GPU， 不是越利好 NVIDIA 吗？为什么客户越烧钱，市场反而可能越害怕？为什么 Alphabet 上调 Capex 会让 Amazon、Microsoft、Meta 一起被市场重新审问？今天这期我们就来把这场 AI 财报周拆开。它不是普通财报季，它是一场关于 AI 巨头还能烧多少钱的压力测试。先把宏观背景摆在桌面上。Barron's 本周前瞻显示，上周 SP500 下跌 0.6%， Nasdaq 下跌 2.1%， Brent 原油突破$100， 10年期美债收益率升到约 4.7%。 这是什么环境？这不是科技股顺风顺水，利率一路下行，市场愿意给所有成长故事无限估值的环境。相反，这是油价抬头，通胀担忧回来，收益率压着估值， Fed 会议悬在头顶的环境。在这种环境下，本周大科技财报的容错率非常低。过去2年，只要公司说 AI 市场就愿意多给一点估值。现在不一样了，市场会问 AI 收入在哪里？ AI 应用变现在哪里？数据中心毛利率有没有被压？自由现金流有没有被吞？资本开支继续上修，是需求旺盛还是成本失控？听起来很残酷，但这就是资本市场的转变。AI 从故事阶段进入账单阶段了。我们先聊 Microsoft， 微软是 NVIDIA 最重要的外部验证之一。Azure 要扩 AI 云， Copilot 要跑推理， OpenAI 生态要吃算力，企业客户要用 AI 服务，背后都离不开 GPU、网络、存储、电力和数据中心。微软每一次上调 AI Capex， 短期都会给 NVIDIA 一个非常强的需求背书。市场会说，你看，客户还在抢算力， NVIDIA 的订单还没有松。但转折也在这里，微软如果继续重度投入，投资者会立刻问另一个问题， Copilot 到底赚了多少钱？企业客户真的愿意为 AI 多付费吗？ Azure AI 的增长能不能覆盖折旧、电力、租赁、服务器和芯片成本？如果微软告诉市场 AI Capex 继续扩大，但 AI 应用收入没有足够清晰的回报，市场就会开始怀疑，这到底是高质量投资，还是又一轮互联网泡沫式的基础设施军备竞赛？用大白话说， NVIDIA 喜欢微软多买 GPU， 但微软股东未必永远喜欢微软无止境买 GPU。 这个冲突就是本周最核心的张力。再看 Meta 的 AI 叙事更刺激，它有 Llama， 有广告推荐，有内容分发，有 AI 助手，有算力基础设施，还有外界一直讨论的 AI 服务器和自研芯片。 Meta 买 GPU 对 NVIDIA 是好消息， Meta 继续建大规模数据中心，对整个 AI 基建链是好消息。
但 Meta 还有一个老问题，市场非常熟悉，它曾经在元宇宙上花过巨额资金，也曾被市场狠狠质疑过资本开支纪律。现在 AI 是新故事，但华尔街不会忘记旧伤疤。Meta 如果在电话会上说，我们还要继续大幅增加 AI 资本开支，市场会先兴奋几秒，因为 Nvidia 需求看起来更强，但随后就会问，广告业务的 AI 增量能不能解释这些投入？ AI 助手、模型开源、内容推荐、企业服务，到底哪一块能真正把钱赚回来？你看，客户越有钱，问题越大，因为有钱的客户可以烧很久，也可能烧得更凶。Meta、Microsoft、Amazon 这些公司现金流很强，所以他们买得起 Nvidia 的芯片，可正因为他们买得起，市场才更害怕他们进入一种你不烧我也烧，谁停下来谁落后的囚徒困境。接下来是 Amazon 的问题最直接，叫 AWS。AWS 是全球云计算最重要的玩家之一，也是 AI 云算力需求的重要承接者。Amazon 官方确认 Q2 财报电话会在7月30日。IBD 报道， Alphabet 上调2026年 Capex 预测到1950亿至2050亿美元区间后， Amazon 股价一度跌 4.6%， 并跌破200日均线。为什么？因为市场立刻想到，如果 Google 都要这么花， Amazon 会不会也要继续加码？ AWS 的毛利率会不会被 AI 基建拖累？云收入增长够不够支撑这么大的资本开支？这就是 Amazon 对 Nvidia 的意义。Amazon 加码 AI 数据中心， Nvidia 需求更稳。Amazon 被 Capex 压住现金流，市场会开始质疑 AI 云的经济账。 Nvidia 站在供应商位置，看起来像卖铲子的人，但如果淘金者最后发现挖金成本太高，铲子商的估值也会被重新审视。这句话很重要， Nvidia 不是不赚钱，它当然赚钱，而且非常赚钱。问题是，市场给 Nvidia 的估值不只是给今天的利润，而是给未来客户继续疯狂买单的预期。如果未来客户买的少一点，买的慢一点，或者买了之后开始讨价还价， Nvidia 的估值逻辑就会被压缩。现在 AI 交易里有一个非常容易被忽略的角色，叫客户现金流。过去大家只看订单，谁买了多少 GPU，谁建了多少数据中心，谁签了多少云合同。现在市场会看更深一层，这些客户花出去的钱是不是能变成未来收入？这些收入是不是高毛利？这些数据中心折旧会不会吃掉利润？ AI 推理成本会不会拖累云毛利率？企业客户是不是愿意持续付费？这就是 AI 从资本开支狂欢进入投资回报审判的阶段。 IBD 本周前瞻就把重点放在 Cash 和 Capex 上。 WSJ 也报道，期权交易员正在为本周大型科技股财报后的大波动做准备。 Meta 财报后预计可能出现明显波动，市场已经知道这不是普通季度，这是一次对 AI 账单的集中问询。更刺激的是， Alphabet 已经提前给了市场一个样本。 IBD 报道， Alphabet 上调2026年 Capex 预测后，引发整个 Hyperscaler 板块下跌。 Google 自己下跌约 7%， Microsoft 下跌约 2.3%， Meta 下跌约 3.5%， Amazon 也承压。这说明市场不是看到 AI 开支就无条件兴奋，它开始区分两件事，花钱买未来和花钱吞现金流。如果 AI Capex 上调，同时云收入增速加快， AI 产品变现清晰，毛利率稳定，市场会说这叫高质量扩张。 Nvidia 会受益，半导体链会受益，数据中心、电力、内存、网络都会受益。但如果 Capex 上调，收入不够快，毛利率被压，自由现金流变差，市场会说这叫资本开支黑洞。到时候 Nvidia 短期订单看起来还强，但整个 AI 链估值会被问责。这就是为什么 Nvidia 最大风险不在黄仁勋，而在客户。黄仁勋可以把产品路线讲得再漂亮， Blackwell 可以再强， CUDA 生态可以再深，数据中心需求可以再火，但最终付钱的人是 Microsoft、Meta、Amazon、Google、Oracle、Tesla、xAI 这些客户。只要客户继续相信 AI 是未来生产力，他们就会继续买。一旦客户 CFO 开始问这钱什么时候回来，
AI 交易的温度就会变。听到这里，你可能会问，那客户不是现金流机器吗？微软、Meta、亚马逊这么有钱，为什么要担心？朋友们，现金流强不代表可以无限烧，越大的公司越被市场要求纪律。微软每亿美元 Capex 都要解释为什么能增强 Azure 和 Copilot。Meta 每亿美元 Capex 都要解释为什么能提升广告效率和用户体验。Amazon 每亿美元 Capex 都要解释为什么能提高 AWS 竞争力，而不是把利润率砸下去。资本市场最怕的不是花钱，最怕的是花钱看不到回报路径。AI 行业现在最需要回答的问题，不再是有没有需求，而是需求质量怎么样。如果客户只是因为害怕落后而买 GPU， 这叫军备竞赛。如果客户买 GPU 后能把 AI 服务卖出去，提升云收入、广告效率、企业软件订阅，这才叫商业闭环。普通投资者怎么理解这件事？你可以把 NVIDIA 想象成 AI 高速公路的核心设备商。过去2年，大家都在抢修高速，谁也不想落后，所以设备商赚得盆满钵满。但高速修完之后，问题就来了，车流量够不够？收费站能不能收钱？维护成本高不高？高速旁边的服务区能不能赚钱？如果车流量真的爆发， NVIDIA 的故事继续非常强。如果高速修得太快，车流量还没跟上，市场就会重新审问整条产业链。所以本周看财报，不要只看 EPS beat 不必，也不要只看股价盘后涨跌，真正要看几行小字，看云收入。Microsoft 的 Azure、Amazon 的 AWS、Meta 的广告和 AI 推荐效率，能不能证明 AI 投入正在带来收入增量？看数据中心毛利率， AI 云是不是越卖越赚钱，还是越卖越消耗成本？看资本开支指引，公司是继续上调、维持还是开始谨慎？看自由现金流， AI 投入有没有吞掉现金流？看管理层怎么描述 ROI， 他们是只说长期机会巨大，还是能给出更具体的商业化路径？还有一个关键点，客户集中度。NVIDIA 的数据中心收入高度依赖少数超级客户，如果这些客户一起加速， NVIDIA 会非常舒服。如果其中1-2家开始放慢，市场会立刻担心需求边际变化。不是因为 NVIDIA 技术变差，而是因为估值太高的资产最怕边际预期转向。这件事和普通人的利益关系非常直接。你可能不买 NVIDIA， 也不买微软，但你的美股基金、养老金账户、科技 ETF 很可能已经高度暴露在这条 AI 链上。AI Capex 如果继续被市场认可，科技股可能支撑指数。如果 AI Capex 被市场质疑，压力会从 NVIDIA 传到半导体、云厂商、软件、数据中心、电力设备，最后传到指数基金。你以为这是黄仁勋和扎克伯格之间的事情，其实可能关系到你的账户波动。更现实一点， AI 巨头烧钱也会影响通胀和利率。数据中心要电、要土地、要芯片、要电网、要冷却、要工程建设。资本开支越大，对实体资源的需求越强，短期内这可能推高电力、设备、建设和融资成本。如果 Fed 看到 AI 投资让经济需求保持强韧，它也不会轻易放松。你看， AI 不只是增长故事，它也可能变成利率故事和通胀故事，这就是本周最值得警惕的地方。市场可能同时看到2个互相冲突的信号，客户继续大买 NVIDIA 芯片，这是利好；客户花钱太猛，现金流被吞， ROI 不清楚，这是风险。一个信号推估值，一个信号压估值。最后股价怎么走，不是看口号，而是看财报细节。如果 Microsoft、Meta、Amazon 财报里云收入强， AI 变现清楚， Capex 可控， NVIDIA 会拿到非常强的外部背书，市场会说客户买单能力还在， AI 基建需求还在， GPU 订单质量还在。如果他们 Capex 继续上修，但收入和毛利率没有足够漂亮，市场会短线纠结。 NVIDIA 需求强，但客户经济账变差。如果他们开始暗示放缓 AI 基建投资，半导体链可能会被重新定价，因为这意味着需求边际不再一路向上。说真的，本周 NVIDIA 不在财报日历中央，
但它像坐在审判席背后的一尊巨大影子，台前是微软、Meta、亚马逊在讲话，台下所有人其实都在问同一个问题，这些客户还能烧多少钱？烧出去的钱什么时候回来？ AI 是生产力革命还是资本开支黑洞？客户账单的答案会反过来决定 Nvidia 的估值温度。普通投资者最需要避免的就是只听 AI 需求很强这一句话。需求强没有错，但市场现在要看需求能不能赚钱。客户还买 GPU 没有错，但客户买完 GPU 后有没有盈利模型更重要。Nvidia 很强也没有错，但强公司也会遇到估值审判。越是伟大的故事，越需要现金流证明。好了，今天我们把本周 AI 财报周的核心逻辑拆开了。Nvidia 最大风险不一定来自黄仁勋，而可能来自客户。Microsoft、Meta、Amazon 的云收入、Capex、数据中心、毛利率和自由现金流会成为 Nvidia 需求的外部验证。客户越烧钱，短期越证明 GPU 需求，但如果 ROI 被质疑， AI 链估值也会被反向拷问。真正要看的不是 AI 还火不火，而是 AI 花出去的钱能不能回到利润表。如果你觉得这期把 Nvidia 和客户 Capex 之间的关系讲清楚了，可以点个订阅。评论区告诉我，你觉得本周 Nvidia 会成为科技财报最大受益者之一，还是暴露最大隐含风险？你更看重云巨头继续加码，还是更担心他们的现金流和 ROI？ 我们下期再见。